是天王玄机啊！如果是有困惑，可以看视频左上方咨询的。我们来看这个手相的案例啊，掌色莹润呢、啊，而且呢手指啊修长，掌面厚重饱满呢，是偏水型手。水型手呢温柔敏感，也是典型的女人手啊。那么我们看这个手指的一个状态，手指指节间内见米糠竖纹呢啊，代表衣食无忧啊。我们注意到这个食呃这个无名指和中指啊有分离啊。那么无名指是代表配偶啊，中指呢是代表自己啊，说明呢在感情当中啊、姻缘当中啊见动荡啊，甚至会影响到婚姻的稳定。后期我们在纹路当中呢也会体现出这一点。从掌丘纹路来看呢，掌丘还是不错啊，这个掌侧月丘饱满高隆啊，富有想象力，做事呢创意十足啊，注重精神生活。从这个弯曲有弧度的脑线也可以看出这一点啊。那么只是金星丘偏平薄了一些啊，再加上这个青筋比较明显呢，那么这个生命线呢也是见断断续续啊，所以说这个体质还是一般呢，运势根基不强啊。从这个生命线初期的锁链纹也可以看得出来，从小体质偏弱啊。那么相对于这个生命线的断续，脑线倒是身长有弧度啊，少断续和杂纹干扰，那么也可以看到是一个典型的脑力强、体力偏弱的一种人呢。所以说还是这个要增强体质啊，才能够平衡脑力和体力。当然也要发挥出自身的一个脑力的一个优势，扬长避短，不要从事太过繁重的体力劳动啊。这个发挥脑力的优势，那么人生路呢才会走得更加的顺畅啊。那么我们注意到，从纹路来看，有一条非常不错的纹路啊，这个是冲天纹啊，也叫古代讲叫玉柱纹啊，从掌底坎宫一直往中指土星丘延伸啊，那么笔直的一条啊，那么这条线纹路呢是非常吉祥的符号，这个是典型的一种通天纹啊，古代叫通天纹、通天纹或者玉柱纹啊，在事业方面呢是表现的非常的强劲啊，而且呢这个事业心也比较强啊，喜欢牢牢的将命运把控在自己手上啊，这个做事呢主动积极。而且呢事业的格局也不小啊，冲破了这个两道关口啊，直达中指土星丘啊，这个形态也是非常不错，笔直伸长啊，所以在事业方面还是非常的不错啊，有一个非常好的一种啊状态和这个好的工作的职场的运势。包括这个财运线也是一样啊，财运线跟工作财运和工作是基本上是同步的啊，那么事业线长得好，财运线也会不会弱啊，财运线也是从事业线延伸而出啊，一直延伸到水这个小指根部水星丘下方啊，那么也不见断续，非常的伸长的一条啊，财运非常的旺啊。那么只是在感情方面，我们注意到啊，在感情方面呢，在刚才讲的是无名指跟中指分离啊，从感情线也体现出这一点啊，感情线呢啊导纹大导纹都很多啊，这个不同的阶段都有大导纹啊，说明呢这个桃花比较旺的体质啊，而且呢是有一些烂桃花干扰比较多，容易犯情伤啊，在甚至会影响到婚姻的稳定啊。我们看到这个导纹比较大，也就是持续时间比较长啊，这个持续时间长的这种导纹呢啊，就容易有一段非常长的时间的一种困扰啊，就是一段这个比较刻骨铭心的这种恋情啊，以失败告终啊，对自身的伤害也比较大啊。这是从感情方面偏弱一些啊，那么从身体体质状态来讲也是偏弱啊，那么从小呢啊生命线初期锁链纹比较重啊，从小体质不佳，体质偏弱啊，那么即使在成年之后呢，生命线也是见断续啊。我们注意到在分离处啊，也就是脱离原生家庭独立的阶段，脑线和生命线都见大导纹啊，不但是在这个有一些身体的病痛，而且呢在心态方面呢也是有一些波动和起伏啊，这是初入职场、初入社会见动荡和坎坷。所以整个首相来看，无论是这个从纹路来看是强在了事业啊，弱在了体质和感情方面啊，这方面需要多注意。那么如果是有困惑可以看视频左上方咨询，我们下期再见。